今天想来跟大家分享，就是我这次去日本大阪7天那个真实情况，就是流感的事情。前几天还在日本嘛，然后刚好又爆发另外一个事情，就是那个诺罗病毒突然大爆发。吃那个草莓大福，对不对？对，有人吃草莓大福然后过世。看那个新闻的时候，我才刚吃完好几颗大福，啊，我们会不会怎样？哎，先生，你知道我的穿搭吗？我这件外套是在那个 Uniqlo 买的，然后这个是 Remix， 你知道 Remix Taipei， you know， 然后这个裤子是那个 Uniqlo 的，然后鞋子的话是那个 Easy 的。哎，等一下，我说的是这个啦，这个订阅。Hello， 大家好，欢迎回到学肯学。姐姐，学姐那边休息，他们刚上完步，去这边，丽亚这边。好，没错。那今天开场呢，我们先问大家，就是大家去过日本吗？有，我超爱去日本玩的。大概知道最近就是日本流感很严重嘛，然后最近最有名的事件就是那个大 S 嘛，跟家人去日本玩，结果好像就是流感并发肺炎嘛，那样对不对？所以这一阵子呢，我们现在拍片是差不多说3月11号，但是前几个礼拜的事情。我刚好3月初去日本大阪大概7天，然后刚回来。我们本来是还蛮担心的。今天想来跟大家分享，就是我这次去日本大阪7天那个日本的真实情况，就是流感的事情。等一下来分享一下，就是我在日本这几天遇到的状况。我前几天还在日本嘛，然后刚好又爆发另外一个事情，就是那个诺罗病毒突然大爆发。好像吃那个草莓大福，对不对？对，有人吃草莓大福然后过世。看那个新闻的时候，我才刚吃完好几颗大福，啊，我会不会怎样？我在日本的时候，就是一下有流感，一下又有什么诺罗病毒，因为有很多人可能准备要去日本了，然后就有私讯问说，现在日本流感的事情怎么样？所以想说来拍一集跟大家分享这样。他们稍微看一下，就是日本流感现在的状况。它其实是2月15号的数字啦，我这来源是联合新闻网，就是前几周的时候最高峰的时候，有一周有258万人因为流感就医，很多，一周200多万人因为流感去就医耶。好，那就整个流感季啊，在日本就是总数估计有达到984万人，但是其实到现在就是大家一直慢慢减少了。我在日本这7天6夜啊，就是不管我是在搭地铁啊，或者在路上，或者去百货公司，其实我很常遇到很多咳嗽没有戴口罩的人。因为我去之前就知道有流感这件事情了，所以我就是7天都真的是一直戴口罩，我都没有拿下来，只有吃东西拿下来而已。所以我其实那时候觉得超可怕，而且是在地铁就是车厢里面是密闭空间，然后我听到狂咳，然后我就看一下，全部都没戴口罩，然后就觉得哇，要求如果没戴口罩可能就会被传染。所以就是如果你们是近期有要去日本的话，其实应该蛮多地方也是会有这样的状况，就是没戴口罩的咳嗽的状况也很多，但是因为刚好日本现在就是有流感嘛，或是已经减少很多。你们最近如果要去日本的话，真的建议要戴口罩，就是还是要口罩不离身。第二个呢，就是店员呢还有海关的态度。大阪啊，因为我这次去大阪，所以可能以大阪为主。大阪其实我真的觉得大部分店员其实真的都很亲切，像我会简单的日文啦，所以就是勉强可以沟通，简单的沟通这样。但他们可能看我们就是外国人，可能就还是跟我们讲一点简单的英文这样。我觉得可能是到观光区的地方，像我是住那个大国町那边，虽然离心斋桥才1-2站，但是其实我觉得那边我去过很多餐厅啊，然后很多店啊，其实都很 OK。但是呢，才过1-2个站哦，到心斋桥，就是像我可能要问个什么公仔，就是想问这公仔有没有，然后那个店员就这样，然后什么话都不讲，然后直接往后走这样，然后就直接往后，然后就我们感觉态度突然有点变的感觉，就是刚刚原本可能在大国街那边附近可能都很亲切，然后突然觉得好像有点差就是观光客太多了。对，但是我觉得可能是他们可能很疲乏吧，因为可能观光客太多了，一直问，然后可能就是耐性可能会一直降下来，也是有可能，因为大家可能对日本店员的态度可能印象就是微笑，可能到观光区可能就不一定这样。我们有去那个奈良，就是卫路嘛，那个一定要去嘛，大阪的那个观光客行程。那一天也是遇到一个卖鲜贝的北北，那时候我们好像刚到嘛，然后我们就在找有没有卖鲜贝的人，看一个北北，他就是很像在卖鲜贝的那个摊位，但又好像没在卖，然后就走过去问鲜贝哇阿里马斯嘎，就是有没有鲜贝这样，然后这样。他直接叫我们走这样，所以他没有在卖，他可能是在休息还是怎么样，他可能是卖的差不多嘛，但是他感觉就觉得，怎么会这样的态度？可能正在休息吧，因为我们可能也看不懂，招牌都没写。陆续有看到很多观光客去问，然后他们也是被这样之后，他们就
就是每个人都有吓，就我看到3、4组以上都就是有点被他的态度吓到，可能少数会有一些就是类似这样的态度啦，但大部分都还不错。然后这次的海关呢，大阪的海关其实都还不错，就是没有像我们之前去东京那么夸张这样。像我这次大阪啦，对入境的遇到的，我觉得就很正常，态度都还蛮好。然后东京那次我哥去，就我们进日本海关，可能是我哥可能那个快速通关可能没有写好，然后他就叫我们出去写那个入境卡，然后就从上面透明玻璃这样往下丢，用散落的方式这样。然后我哥就很狼狈在那边捡，然后就那一次就觉得哇，那态度也太差了吧！就那个海关的态度真的是差到就是我们吓到的程度。那时候还有很多人留言说什么会不会是我们做错什么事，什么事都没做，就只是快速通关可能没有写好，然后要我们用手写，他有点羞辱我们的方式这样撒。那接下来就是最近有一个也是很扯，就是台湾女生在日本机场呢遭捏奶头，然后27岁的男安检员呢被逮，这个是发生在3月7号的新闻，就也是前几天而已。然后是来源是什么 ETtoday 的新闻，我们稍微看一下。那这个台湾女子呢，她是在2月11号在 Threads 上面透露自己在日本新千岁机场呢遭日本籍安检人员猥亵捏奶头骚扰。尽管呢她当即大声抗议，却无人提出协助与善意回应。她回台后呢，愤而提出投诉并成功报案。该名男子呢2月27号被警方逮捕，但他却坚称已经不记得了。好，那他就是走过安检门的时候，警示音响起。那安检员呢要求他脱掉靴子后呢重新通过。当对方示意没问题后，他便去拿行李。然而呢，在打开后背包的瞬间呢，突然被人从背后环抱，并感觉右奶头呢被捏了一下。他当场大喊指控呢遭到性骚扰，但并未得到任何支持或善意的眼神。他的伴侣呢也因为在安检门另一边呢而无法立即反应。哇，这个很严重性骚扰。每个地方都会有好人跟坏人啦。好，第3点就是餐厅呢几乎都自助，那我觉得这个还不错。像我这次第一天就去吃藏寿司，真的是全程不用跟店员接触，因为像在台湾吃就是可能跟拿号码牌嘛，然后可能店员带你进去，你可能要结账，然后可能就是店员来帮你数到那个柜台结账嘛。那像如果你去日本藏寿司的话，就是全程就是都自助。你自己号码牌，然后自己找座位进去，然后自己点餐 QR code 点餐，然后点餐完全部吃完之后，再拿牌子去那个机台那边自己结账，自己丢钱进去，然后就没了，就结束。我觉得这个对我像我这种 I 人很棒。我好像是去年的时候去日本，然后也是 Seven 啊、全家他们都是不用店员，就是你自己投钱、自己刷条码。对，就觉得其实很方便，而且可以省人力。对，因为就像如果现在是有流感的话，就是哇，你完全不用跟人接触到。我这次去像是就藏寿司嘛，然后还有拉面店，我们有一个去拉面店也是完全没有跟店员接触到，只有结账的时候有。然后麦当劳也是。第4点呢，就是我真的觉得这个我们上次也讲过了，可是我觉得可以再讲一次，就是去之前学一点点简单的日文，我觉得很有帮助。或是你就可能要随身带着翻译机或者 Google 翻译，比较不会有误会，因为有时候真的语言不通很容易产生误会，然后就可能会误会，可能会吵架什么的都可能会发生。对我自己是这样觉得，因为我很爱去日本嘛，我自己会多学几句日文，像是有时候在问路，我很喜欢问路，然后我都会说すみません，然后什么什么。其实我觉得你一开口先讲日文，对方会比较能接受，他可能觉得比较亲切。对，就是你讲他们的语言，然后就算你后面讲的不是日文，但他也会先停下来听你讲。我觉得大家可以先学一句日文，我觉得对方会更有耐心，就是直接说我的日文比较不好，你就说私の日本語は下手です，然后再开始讲的时候，他就会开始比较慢慢听你讲日文，然后就不会那么急这样。中文可能就变成就说不好意思，我的中文比较不好，不好意思，我中文比较不好。然后我们可能就会比较慢慢听他讲话，会讲比较慢。我觉得就是大概那种感觉，大家可以先学一点简单的日文。好，大概就是这样。那大家可以留言的想法，最近有没有去日本，或是你们正要去日本，可以留言告诉我们哦。告诉我们。好了，那这就是我这次去日本去大阪7天6夜的这个心得啦，还有就是真实的情况。反正大家就是最近要去日本，就真的戴个口罩，然后戴多一点，就是每天都换一个口罩这样。功课还是要先做啦，就是地铁那些功课，真的有些都要先做好。就是让旅游上会比较顺利这样。但是像在搭地铁啊、搭公车啊，其实在日本其实是尽量不要讲话，然后也不能讲电话。对，所以呢，大家记得要当个那个有礼貌的旅客这样。很多人就问说，那现在日本还能去吗？然后就是现在流感那么严重，我是觉得还是可以去，而且现在就是流感已经就是降低很多，所以大家还是可以尽量都可以去玩，但是就是口罩记得戴好，然后什么药啊、胃药啊、感冒药啊、过敏药啊、头痛药啊那种都还是要带一下，有时候就是会突然就是不舒服，所以记得一定要带好药。就常吃的要备着。对对对，要带随身包包，不要放什么行李，那样不好拿。
啊。那你可以讲一下那个行动电源啊，因为现在好像飞机上面有新的规定。要看每家航空都不一样。但像我这次搭乐桃都可以带，但是我们没有充啦，因为我知道现在好像不能充，应该是不能充，但是我们也没做啦，但是好像他们也没有宣导能不能充这样。但我们就是没充，因为想说最近那么多行动电源事件，我们都是上飞机前先充，然后准备上去之后再拔起来这样。OK， 那今天就到这边啦，喜欢本期的影片，一定要追踪哦！然后支持我们，喜欢我们的话可以加我们的会员哦，不定期有会员聚会跟会员礼，可以加我们赖社群聊天互动。然后我们在4月会有会员聚会，赶快报名起来！聚会起来，会员聚会，赶快加入会员就可以来参加哦。好，下面见，拜拜 ，Let's go。记得留言哦，没错留言我们就看，拜拜。拜托你快拒绝我，就让我死心。拜托你不再追求那么死心塌地，把所有好的坏的都删掉。It's time to let you go。拜托你快拒绝我，就让我死心。外表装的不在乎，其实很不安，藏着对你的爱慕，我说不出。